我们家呢最贵最贵花最贵的就是我们的厨房柜体，嗯，就是这边以及我们的冰箱的收纳柜，就是你们的这个橱柜的部分，对不对？对，橱柜的部分。而且刚刚齐慧有偷偷漏我说这个橱柜啊，光橱柜的部分是他们家整个装潢费100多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张齐慧，有看到吗？非常漂亮，欢迎大家呢来到我的温暖宅。好，再来一定要介绍一下，我真的觉得你们家的厨房让我觉得很羡慕哎，怎么样呢？真的很漂亮，然后有一种很高级的感觉。对，第一眼大家看到的就是这个地质石。对，我跟你讲，它真的花色很美，你不用准备砧板。哦，真的吗？对，你直接刀子。在上面，小心哦！怎么刮，怎么切，都没有痕迹，都不会有事，擦一擦就不会有事了。对，所以你可以直接在上面。我全部都是在上面切的，嗯，对。然后因为它的那个硬度很够，然后又不染色，然后那时候我们就是看到的这个花色，然后我们就决定把它做满整个厨房的台面，包括旁边这一边。延伸下来，所以它很特别的是，你看它这样一路延伸哦，然后整面的中岛，然后再延伸到后面这边，后面整个全部都是，有种很豪气的感觉，很豪气，就是要就是直接一片这样子，真的，而且这一件的地质石，它就是只有他们家能够做到3公分哦。对，其他就只能做到2公分而已。嗯，我觉得厚度还是要够，它看起来才会有那个分量。没错，但是还有更豪气的。更豪气的是什么呢？是什么呢？你要不要介绍一下？我觉得要听你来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好，我们家呢最贵最贵花最贵的就是我们的厨房柜体，嗯，就是这边以及我们的冰箱的收纳柜，就是你们的这个橱柜的部分，对不对？对，橱柜部分，它是什么颜色啊？它其实是有点像是太空灰，灰蓝的感觉，灰蓝的感觉。因为其实它就是我站在不同的角度，包括灯光的折射，都会反映出每一个不一样的颜色。哦，而且刚刚齐慧有偷偷漏我说这个橱柜啊，光橱柜的部分是他们家整个装潢费100多万，耗资最贵的，耗资最贵的。但我觉得非常值得，因为第一个呢，它是用铝镁合金的材质，那不管是在清洁上面都是很方便。然后特别是我觉得他们家的就是开关的那个五金，都做得非常非常的好，比较细，包括里面这个都是他们做的，对。然后它的整个推的那个滑顺度也有差，你推推看，好，这个讲不准，有哎。真的很棒哎，我觉得，而且它的缓冲其实是做得很好的。我们另外也发现啊，其实齐慧家厨房还有一个很特别的点，就是在中岛上面还装了这个铁架，跟你们家的那个玄关那边也相互呼应的感觉。没错，因为其实我个人还蛮喜欢有点工业风的感觉哦，对，就是有点帅帅的，然后有个性的，所以那时候就一直妄想说，不管。就是要有这个东西，而且这个东西就觉得很像在吧台的感觉，很放松。然后上面除了可以放置一些滤纸之外，也可以放置我们的杯子，然后还有这种红酒杯之类，就是好啦，就是很 gay 白啦。没有，因为有时候你跟你先生平常也喜欢喝2杯嘛。对，我老公喝酒，我不喝酒，我滴酒不沾。你不喝，可是你老公喝。我老公喝。那他可以在那边调一些无酒精饮料给你喝。对，然后这边也有一个好可爱的这个，你们家这个水龙头也太有特色了吧？你要不要怎么弄这样？你试试看喽。不弄啊，我看起来好像很笨的感觉。Hello， 小木偶，你可以 touch 它。这样按吗？对，没有，试试看，再试试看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，手手啊，手手脚脚，摸摸看啊。哦，这样吗？耶！然后呢？好开心哦。它的这一手是热水，然后这一手是冷水。哦，对。哎，这个真的很是不是很可爱？而且其实它的出水量也蛮大的。对。但是其实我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像很多人都会想要做这种很漂亮的开放式厨房。对。那油烟的问题，有没有特别去装什么？我跟你讲，就只有一个，通风好。因为我搬进来大概3个多月，其实我们家也很常下厨，煎牛排啊、热炒啊什么的，但还是可以维持得很好，也没有什么太多的油烟味。所以我觉得齐慧这几点重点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
要看到女明星的卧房咯。对，没错。哎，我觉得进到你的主卧啊，我觉得跟客厅其实感觉是一样的，就是还是一样很沉稳、很舒服的感觉，而且色调是一路延续到全家的。没错，那色调的话，基本上就是可以从那个壁布好了，壁布分享一下，就是很多人以为这是特殊漆，对，原本以为是跟玄关那个一样，对，不是，它是壁布。哦，不是哦，对，它就是我们就是想说。房间嘛，也不会被太多人看到，所以就选择了也是没有甲醛的壁布。其实我有个问题，我就说装这种壁布它的好处是什么？好处第一个它就是零甲醛，然后再来就是其实你也不用怕就是去弄脏它或干嘛，因为弄脏它你就是擦一下，它其实就起来了。我们那时候想说，哎，房间就是可以用一个比较是壁布比较温暖的感觉。那如果你要换的话，其实也蛮方便的，撕下来贴上去就可以了。换贴心的上去，对，很方便。好，那另外还有就是他们的这个主卧的卫浴，对，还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，对，没错。好的，来，哎，你的这个很漂亮哎，对，而且很大，很大。因为呢，其实我觉得在应该说在厕所的空间啊，其实是可以装这种百叶窗，它可以调光，而且这个百叶窗颜色我们也选过，它是有点是灰绿色的感觉，它跟整个厕所的色调就融为一体了。对，然后它就是可以打开，然后像是我们晚上泡温泉的时候，就是可以把它全部都打开。这个莲蓬头还蛮特别的，没错，对，它是一个会唱歌的莲蓬头。对，其实所以这个是一个喇叭，对不对？对，我可以直接吸在这个莲蓬头上面。呀，对，然后呢，真的不愧你老公是音乐人，连洗澡的时候都要听音乐哦。对，我给大家示范一下。好。哇，你就可以一边洗澡一边。一边泡澡，一边听。我觉得今天来到你家，我觉得印象最深刻的就是你们家的厨房，真的很漂亮，然后让大家看到就觉得哇，很高级的感觉。那我觉得你也可以提供一些建议给观众朋友们，就是说如果想跟你一样花比较多钱在厨房的装潢上，有没有一些小 tip 呢？好，基本上呢，如果你有一笔预算的话，钱要花在刀口上，所以我会把它花在大家第一眼看到我厨房的 image， 就是我们的厨房柜体以及中岛上面，对，因为我觉得这个就是大家看到哇，真的是很厉害很高级这样，而且又很实用。那另外一个呢，我觉得厨房柜体的部分很重要，因为厨房嘛会有油烟，所以就是你的材质上面有预算的话，可以选稍微好整理好清理的，然后另外比较好去清洁它的那个柜体，没错。然后另外一个就是不管是不是厨房，我觉得所有的全室的收纳空间，是我这样子使用3个多月来最有感觉的，就是大家绝对一定要记得的重点，没错，收纳很重要啊。今天也非常谢谢齐慧跟你们的分享咯，谢谢。那我们主播到你家，下次再会咯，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